疫情下的母亲节，妈妈们还是很辛苦，不管是坐着轮椅还是戴着防护面罩辛苦排队，在买快餐司机队伍中都可以看到一些辛苦妈妈的背影。母亲节另一个乱象就是这个框列松绑从今天5月8号开始施行，不少民众对自己是否遭到框列或是可不可以解隔还是要母撒撒。从5月8号起，我密切接触者就整个定义它的一个框列的范围就已经做了改变，所以说大家注意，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在5月7号前被框列居家隔离的对象，如果是同住亲友被框列居隔一样，他本来就是3+4，三天是强制隔离，那四天以后，如果有需要出门的话，那验阴可以去，快筛阴可以去出门。然后另外其他两类的，就是不管是在从工作的场所机关中心通报出去的，或在学校里面通报出去的，那现在都是以停工或停课这样的方式来处理，所以原来的框列的都全部都取消。今天母亲节，新冠肺炎本土病例不增反降，从昨天的46,377例，今天则是降到44,294例。至今一个月来，确诊人数首度呈现下降趋势。今天的确定病例，昨天大概46,000多，大概少了2,000多名，大概少了5%。那是不是因为特别的我相信这是因为在礼拜六的一个效应所以稍微就平稳。那是不是真的在平稳？那还要看看这两天的一个数字才能够比较清楚。确诊病例虽然下降，但是死亡和中度和重度患者不降反升，共有12名病患死亡，118名中度和重度患者都创下新高纪录。12名不幸病逝的病患，就有6位没有接种疫苗，当中有12例是死亡个案，这是年龄介于60多岁到90多岁，其中是5位男性，7位女性。好，那12位当中，有6位是没有接种过任何一剂疫苗的，另外有2位是接种过一剂的疫苗，所以在今天公布的死亡当中，还是一位完整接种的占多数。那大概都有除了1位没有慢性病史之外，其他都有一些糖尿病或心血管疾病等等，这些这个是属于慢性病史也是出现重症的这种高风险因子。那另外有4位的是重症的个案，那有这个年龄从30多岁到60多岁的这其中也有3位是没有接种过任何一剂疫苗，那另外有1位是只接种过一剂的疫苗。其中特别说明就是30多岁这位女性年纪比较轻的这一位是本身有这个先天性的疾病以及神经系统的疾病那这一次是染疫之后有出现这个肺炎以及合并呼吸窘迫呼吸衰竭的一个情形那目前在加护病房使用呼吸器跟瑞德西韦等药物在治疗当中。那另外再补充，我们底下106例的中症有一位这个10岁以下的这个小朋友那这个是一个大概1岁多的一个男童本身是也有这个神经系统的这个慢性的疾病那这次是染疫之后有大概发烧5天左右，后来合并有这个呼吸喘的关系有当中有就医去采检阳性之后，那目前是因为肺炎的关系在住院接受治疗跟观察，那并没有到重症的一个情形